行了，姐，你就别送了，我就先回去了。那行，你路上慢点。好，我知道了。哎，这不是小雨吗？姐夫。小雨，你这次来有什么事儿吗？没什么事，姐夫，我就是想我姐了，来看看我姐。想你姐了？小雨，不是我说你，你小子能有那么好的心啊？姐夫，我就是来看我姐的，这我还有事儿，我就先走了，姐夫。这小子，小梅，今天小雨是不是来咱家了呀？是啊。他来找你有什么事儿呀？他来呀，确实有点事儿。我就知道这小子呀，黄鼠狼给鸡拜年，没安好心。说吧，这次来咱家又有什么事儿？嗯，是这样的，他呀准备结婚，想买一套婚房。他这结婚买房子来找我们干什么呀？他说他手头啊比较紧，来找我们借点钱。借钱？借多少呀？不多，就50万。什么？我没听错吧？50万？小梅，我问你，这是你疯了还是你弟弟疯了？石头，你说这话什么意思呀？这我弟弟要结婚买房子，你这作为姐夫的不应该出点钱吗？是，小梅，你说的不错，这小雨结婚啊，我这作为姐夫的确实应该出点力拿点钱，可是也应该分什么情况吧。你看看这咱们呀，刚还完房贷和车贷，这手里哪有50万那么多呀？咱们拿什么给他呀？我看你这个样子是答应他了，你这胳膊肘也太往外拐了吧。谁胳膊肘往外拐了？那是你小舅子，我亲弟弟。这咱们呀都是一家人，你那存的不是有50万吗？把那50万给他，这不是够了吗？小梅，你怎么能打那50万的主意呢？那笔钱可是咱们留着准备做生意创业用的呀，你一把手把钱给他了，那咱们拿什么做生意呀？这走一步算一步，你呀先把钱拿给他用。小梅，我是真不知道你是怎么想的，你说说那个小雨也真是的，他什么能力你不知道吗？明明拿不出来那么多钱，非要装什么大头，买什么房子呀？买那么贵的干什么呀？拿出来20-30万付个首付，剩下的贷款慢慢还，那不香吗？他女朋友呀非得要套大房子，你也知道现在的房价，这随便买一套不得100多万呀。小梅，我告诉你，今天呀就算是说破天，这50万呀我也不会拿给他的，他呀爱找谁要找谁要，谁愿意给他呀谁给他。石头，我这好声好气的跟你说话，你这什么态度呀？这件事呀没得商量。我就问你，这个钱你是不是不打算拿？我还就告诉你了，这钱呀我一分都不会出。你呀真是个铁公鸡，一毛不拔，你不给是吧？你不给我走。走就走，谁怕谁呀？还真拿自己当小孩子了，谁惯着你那脾气呀？妈，小梅，你咋回来了？还不是被你那女婿给气的。这小雨呢？小雨不在家啊？这小雨和他女朋友出去玩去了。怎么了？你找他有事呀？还我找他有事？都是因为他结婚，让我给他拿钱买房子。是这个样子，那然后呢？事情怎么样了？结果我把这事给石头说，让他出50万，他不同意。他呀就是个财迷。这石头还说什么了？他说呀要留着那笔钱做生意，一分钱都不出。这个石头也真是的，都是一家人。我也说过他了，他说我胳膊肘往外拐。石头这个人怎么这个样子啊？我看你啊别回去了，石头不来叫你，你就不走。行，妈，我呀也是这么想的。行了，你坐这儿歇着，我去给你收拾一个房间。我跟你一起去。小梅，你说说你都在这住了10来多天了，这石头怎么不来接你呀？妈，这我也不知道呀，这我还正纳闷呢。闺女，你说你一直在这住着也不是个办法呀，要不你给石头打个电话，让石头来接你吧。妈，这估计给他打电话也没用，我看他呀是不会来的，
要不我还是先回去吧。闺女，你就这样回去了，多没有面子啊！再说了，你就这样回去，他还能拿钱给你弟弟买房子吗？妈，那听你的意思，我给他打个电话。打一个。没人接。什么？没人接？这石头的胆子越来越大了，你给他打电话竟然不接。闺女，再打。妈，还是别打了吧，我回去看看。那行，闺女，你回去啊，好好给他说说，让他帮咱们这个忙。他如果不帮呀，你把他叫过来，我好好给他说道说道。我就不相信了，这点小事他就不帮这个忙。行，妈，我知道了，我先回去了。回去吧。这个石头。这怎么还锁着门呀？哎，这什么情况？把锁给换了。好啊，这个石头什么意思呀？这不是小梅吗？你怎么回来了？你这什么意思呀？我什么意思？我能有什么意思呀？我问你，你是不是把家里的锁给换了？是啊，换了。怎么了？凭什么呀？谁让你把家里的锁给换了？凭什么？你可别忘了，这是我家，我买的房子，这个锁呀，我想换就换。你，我说小梅，你不会真不明白我为什么把锁给换了吧？我告诉你，在这个家呀，你别想拿捏我。其实呀，你不在家里的这几天，我一个人呀也想了很多。这俗话说得好，强扭的瓜不甜。我觉得呀，咱们两个不合适，咱们呀还是离婚吧。离婚？石头，你长能耐了，你敢和我离婚？对，你没有听错，离婚。你敢和我离婚，你别后悔。后悔？我实话告诉你吧，我呀还真的后悔了。我后悔当初怎么娶了你这样的女人，更后悔摊上你们家那样一个家庭。我告诉你，这咱们两个呀离了最好。你什么你呀？我说的话你应该听得很明白了吗？你还有什么想说的没有啊？没有的话呀，请你让开，别在我家门口站着。石头，你不能这样对我呀，不能和我离婚呀，这钱我不要了，总行吧？你现在知道错了，晚了，早干什么去了？小梅，我呀也奉劝你能好好想一想，这结了婚以后呀，是娘家人重要还是我这个丈夫重要？这麻烦你让开，让开啊。石头，石头，石头，你开门呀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你让我进去吧。这一切都怪我，这都是我自作自受呀。